taxi, pergi genting highland. Uncle 经过多年苦心来改变，成为国际闻名的游乐园，从此大骂赌王就是Uncle Lim，他身家已经超过40亿美元，40亿美元就是Uncle Lim，他后生已经知道要悭俭，勤力做工，每日只赚8-9钱，悭食悭使仲要储钱，寄返唐山俾阿妈去买田。 生活情况后来又改善，就响半山霸开间五金店啦。一见钟情话有段姻缘，从此夫唱妇随去面对挑战。肯定海伦，佢话我当债呀，我当债呀，劝你唔好赌身家，唔好赌身家，费事挨那些粒嘛。小岛最热情，听下Uncle Lim说话。 手兴家都会梦想实现，他说管理之道靠眼光经验。今时的云顶系多元化集团，总共14000几个工作人员，尽管系富豪一手遮天，日常生活饮食就冇乜挑选，中意清炒龙菜食田鸡粥，仲有姜葱豆腐同福建炒面。 人生虽然短短几十年，不枉此生做慈善就不会手软。教育或医院残障老人院，回归社会系佢嘅信念。佢一生传奇故事有本自传，得闲睇下人生或者会改变。呢位慈善富豪值得我怀念，大家永远敬仰嘅Uncle Lim，大家永远敬仰嘅Uncle Lim，Uncle Lim。